济公拍摄期间为何会多次出现怪事？甚至有人直呼游本昌就是本尊下凡，难道他真的是佛祖在世间的化身吗？我们不是说迷信啊，但在拍摄的确有一些就是自然界的一些奇特的现象会出现，你就会觉得济公可能在冥冥之中也在看着这部戏。更为诡异的是，游本昌拍完这部济公以后，竟然从一个普通人变成了一个虔诚的佛教弟子。那么游本昌在拍摄济公期间到底都发生了哪些怪事呢？在中国众多的演员中，游本昌无疑是很特别的。在他很小的时候，人生便和佛结缘。在他6岁的时候，有个算命先生告诉他的父母，游本昌13岁会经历死劫，要想躲过灾难，必须送去寺庙吃斋念佛。游本昌作为家中6个孩子中唯一的男孩，父母自然十分疼爱。尽管他们不信算命先生的话，可还是将游本昌送到了寺庙里。为了能让宝贝儿子健康的成长，游本昌父母让他拜法藏寺新慈法师为师，法号成培。这段早年的修行经历让他对佛有了更深刻的了解，为日后出演济公打下了基础。15岁离开佛门后，游本昌加入了文工团。一开始他只是出演默默无闻的小角色，可他对每个角色都十分投入。苍天不负有心人，很快他的演艺事业迎来了转机。1984年，他出演春晚哑剧《淋浴》，游本昌近乎疯癫的表演让济公的导演注意到了他，这不就是济公本人吗？就这样，游本昌拿到了济公的剧本，从一个配角逆袭为主角。为了演好济公这个角色，他每天只睡4个小时，反复仔细地揣摩济公的角色。他的这种敬业态度让剧组人员十分佩服，人们称他为戏痴。原本济公和西游记几乎是同时进行拍摄的，而在正式进行拍摄的时候，游本昌估计怎么都没想到济公拍摄条件会如此简陋。在西游记里面，唐僧师徒都能腾云驾雾了，而济公的剧组却只能靠借位。济公里面还有很多你不知道的，比如在拍摄王九葫芦里面倒酒的戏份时，我们看到的总也倒不满的镜头，原来是酒葫芦下面有个洞，倒酒的时候济公的衣袖做掩盖，成功的迷惑了我们。还有很多你以为是特效的场面，其实是上天在帮忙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这可能是济公拍摄期间最无法用科学解释的事儿。我坐在那个山头上的时候，突然狂风大作，这狂风没有雨，只是狂风。哎呀，结果那天下午连续2-3个小时，也没有雨，也没有太阳，但是就让我们拍完了。所以呢，小说里经常不是讲吗？天助我也。当年在拍摄济公的时候，剧组遇到的最大困难就是特效，可这部剧就好像上天在看着一样，总是在需要帮助的时候老天降下神迹。比如在拍摄黑风道人斗法的时候，导演觉得狂风更能衬托黑风道人的人物形象，可是拍摄当天阳光明媚，根本不可能刮风，而导演为了有更好的视觉效果，便让剧组找来了鼓风机。但令人没想到的是，这台鼓风机威力实在是小，连树都吹不动，如果一直没有风，这场戏就拍不成。于是游本昌默默地在心中祈祷风赶紧来。就在这时，突然狂风大作，风的威力满足了导演的要求，这场戏也顺利地完成了拍摄。求风得风这件事让游本昌感到不可思议，从而加深了他对佛的思考。而这样的事情还不是1次2次，有一场戏需要在雨中拍摄，可是当时已经很长时间都没下雨了，于是有人就开玩笑让游本昌去求雨。本着心诚则灵的信念，游本昌来到了寺庙，虔诚地向佛祖求雨。没想到他刚从寺庙回来，天空便真的下起了雨。如果是求风求雨，这只是巧合，而接下来发生的这件事让人们开始相信济公里面好像真的有佛。当时拍完一场戏之后，剧组的人员都在休息，可不知从哪里飞来一只蝴蝶，这只蝴蝶围着济公打转，似乎想要和济公建立某种联系。随后济公放低扇子，嘴上说着来来来，那只蝴蝶像听懂了人话一样，竟慢慢地落在了济公的蒲扇上。你当年看的时候是不是以为这是特效？其实这一切都是真的。济公播出后，除了精彩的故事吸引人，而那个疯疯癫癫的和尚形象也是深入人心，特别是搭配着那句鞋儿破猫破身上的袈裟破，引来了大批人的模仿。济公获得成功后，原本游本昌的事业能再上高峰，可这时他的妻子却突然患病，他考虑再三，决定暂时放弃演艺事业，专心照顾患病的妻子。在妻子恢复健康后，他又回到了最爱的演艺行业，可是接连的失败让他亏光了所有的家产，从事业进入巅峰到打入谷底。他思考了很多，在他心中佛法的召唤越来越强烈。从6岁的算命开始，到拍摄济公期间发生的种种奇事，游本昌越发地感觉到自己与佛有缘。
于是2009年游本昌正式决定剃度出家，与其演佛不如成佛，也许皈依佛门才是他想要的生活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